好可爱呀！哎呀，太棒了！这公路上就我们一台车。哇，这个牛好大呀！起来啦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高远家，我们一家4口自驾青海。昨天晚上我们露营在了这个祁连山国家公园，我身后就是美丽的祁连大草原。今天早上的天气比较冷啊，是个大阴天，而且还有风，特别冷。现在的温度只有7度到8度左右吧，特别冷。这个风吹过来，我觉得体感温度都不止7、8度了，应该到2、3度左右。远处的山上都是雾气蒙蒙，还好今天没有雨。冷归冷，在这个草原上散散步还是很惬意啊。我们阿福跑出来了，给这个小鸟发电报呢。这小鸟全都过来了，各种品种的小鸟都在这骂它们。今天早上我们煎点馒头片，这个馒头片也快坏了，把它煎了，全部都吃掉，再熬点稀饭，今天早上的早餐就解决了。厉害的！今天又可以泡点盖碗茶了。哇，我们的泡面，原本想吃稀饭的，还是吃泡面吧，比较抗饿。用油煎过之后比较香。就是不一样，还吃面，还有粉呢。好吃。今天泡面加粉丝，还有盖碗茶，甜的咸的都有了。我这个硬的没这个，软的没这个。外面特别冷，车里面也不热，你看这蒸汽，像冬天似的。我们再往前走30、40公里就到央龙乡了，到那之后可以买点菜，车上的菜吃的都没了。吃个饭的功夫，山上已经白茫茫一片了，雪下的还不小哎。继续出发，今天我们去央龙乡买点补给。我们到达央龙乡了，现在去找一个菜店买点蔬菜。那里有一个生活超市，有卖蔬菜的。我们在这扔个垃圾，车上又有好多垃圾。冷不冷？你冷不冷？这个央龙乡好小啊，只有这一条街，从东头到西。我们去前面这个生活超市里面买点菜，上面写着有蔬菜水果。这边的天好冷啊，就跟冬天一样。辣椒得买点。辣椒出来就这几个。啊，那个酸奶一件是35。35啊。哦，你养了小白兔啊？那拿上一件。我们阿木要吃酸奶呀，就爱吃这个酸奶。味道挺好。哇，这么可爱呀！我也喜欢哈哈，我也喜欢，我也喜欢。哎，别跑！不能添冰箱啊。哦，它叫小团子，哎，真的像个小团子一样。就是找不到那个。哎，跟我们走啊，来，跟我们玩去。辛苦啊！可以啊，这个风筝能飞吗？飞起来吗？可以啊，送我们一个。好啊，谢谢，让阿姨送你一个。哦，你想跑出去吗？哎呦，好可爱呀！哎呀，好菜哦！小白兔，来去。
我们去那个蔬菜店买了菜，那老板还送了一个风筝，正好最近经常刮风，可以放一下这个风筝。好久都没放过风筝了，我记得我们放风筝都是小时候上小学的时候，还有风筝大赛什么的。长大之后就没怎么放过了。这次我们也在体验一把，现在我们就出发去找露营地。哇，我们又看到了小野兔啊！刚才在那个菜店里面看见了小白兔，跑得还真快。夏天啊，来草原上能看到好多动物，冬天的话就很难看到。所以夏天来草原真的太棒了。朋友们要是想来青海，夏天一定要来这个祁连山大草原来看看，绝对不枉此行啊！这条路好直啊，而且车非常非常少，我就敢把车停在这个路边，太棒了！这公路上就我们一台车，哈哈哈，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。哇塞，大家看看这个公路，从这儿通到那个雾气蒙蒙的山里面，犹如仙境一般，一台车都没有。哈哈哈，哇塞，好安静呀！远处就是祁连山脉，今天它隐藏到这个云雾当中了，朦朦胧胧的感觉。我们现在距离嘉峪关还有199公里，因为这条阿尔嘎公路最后青海的终点就到了嘉峪关这边了。现在我们要走这种非铺装路了，我天哪！我说为什么这条路上面车很少呢？原来是有这么长一段的非铺装路啊！这个路是真不好走的。我们就在这个附近找一个露营地吧。我们现在走在这个山谷里面，景色是相当不错啊，可就是没有网络啊，让人有点心慌。这山里面看样子还是很冷啊，这都6月份了，这河里面的冰都没化。哇塞，我估计海拔一直在攀升啊。哈哈，真的上面 ，Hello， 这个地方有好多这种土拨鼠的洞，超级多，哈哈。真是憨态可掬啊！说的就是它吧，太可爱了，跑起来都胖乎乎的。哇，这个牛好大呀！刚才全部都卧在这个路上面，看见我们来了让路了，你看多懂礼貌。这里的海拔现在是4300米，还可以，比我们在阿里地区还要低。哇，还是很冷啊！今天肯定要下山，因为我怕这个地方晚上降到零下，把我们的柴油都给冻上了又。这个山上好冷啊，我们赶快得走啊，太冷了，受不了了，比冬天还冷。
我都不想走了，我都心疼我的车呀！这个路太烂了，真的，哎呀，全是炮弹坑。我们从山顶下到山腰处了，这里的风景好棒啊，忍不住下车来拍一下。飞起来啦！我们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可以露营的地方，太好了，就是这里，看上去还挺平整啊，就是大石头多了点。我们今天晚上在这个山谷里面做米饭了。今天在这个山谷里是一点信号都没有，所有的3个网全都没有信号，所以我们今天晚上是第一次遇到就是完全没有网的情况。今晚我们就在这个山谷里面没有信号的待上一晚，明天我们再出这个山谷。撒葱花了。丰盛的一锅炖。今天我们在羊绒乡买的这些丸子，还有鱼豆腐。我们想买点肉了，但是那边没有肉卖，所以我们只能买点这些鱼豆腐啊、肉丸啊之类的，就当肉吃一顿吧。锅炖热腾腾俺要上炕了。上面这个盐淡着没这锅里。不大。亲爱的，你妈妈小心前面，那是这个玫瑰。亲爱的，慢慢飞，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。我不要了，你别看我的拍。OK。我们今天晚上就露营在这个荒郊野岭了。刚才透着窗户看了一下，外面太黑了，有点害怕哟，像深渊一样。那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朋友们再见，好，拜拜。